啊，主席好，有请我们张部长，还有商业发展研究院啊、许院长嘛哈，请张部长、许院长答询。林委员长。啊，部长早哈，院长早，董事长为什么没有来？这么重要的预算审查。因为出国。报告委员，因为董事长刚好上礼拜请假出国。去哪里？什么事情？去日本。公务还是什么？这个是不是请那个刘文？他是来快点，董事长怎么说？正式公务的关系出国。什么公务？跟我讲具体一点。来，你们商业研究院。商业院的董事长是兼任的董事长，他不是专任董事长。他的公务是去做什么事？请说。公务去什么事情？因为这个董事长个人的这个行程哈，详细我不太清楚。这是真实的状况，但是他是个人是有请假。没有啊，你们院里面的人跟我请假是说请假公务啊，啊什么公务你们要讲啊？堂堂国会之上哈，公务又是变成个人事务。这样子，部长你先不要讲话哈，我想先请院里面的人来回答。报告委员，因为董事长他一直很关心国内的这个医疗。这个服务业的一个发展，所以他这个之前就是说上礼拜呢就出国到什么时候定上个礼拜出国的？应该是有重要到我们一年一度在审查预算的时候，董事长可以不到，然后请假是叫公务，你在这里回答叫个人事务，然后去研究医疗相关的事务，这国会。是这个样子在负责的吗？来，时间暂停哦。那委员，这个我想董事长呢，他是上礼拜三哈，根据我们人事这边提供的资料，上礼拜三这个出国，那今天会回国。我想董事长他不是故意回避这样子的一个质询哈，是刚好是碰巧哈。跟委员抱歉，跟我们做个报告哈、给我书面的哈、是什么事情出国，然后要就是不要要忠于事实啦。我会问这个问题哦，这个商业研究院搞成今天这个样子，部长跟院长，你知道这个商业研究最早是谁提出来的主张吗？哪一年？这个我不清楚，对不起。院长知不知道？我们本院是在1996年12月25号正式成立。这个不用你问，我看资料知道，这是本席啊，在2005年的时候啊，在台中选举市长的时候积极倡议啊，然后就是请政府相关单位啊研究商业研究院的设立，啊，当时经济部的部长，召集的。包括这个产官学来这个筹组啦。那在民进党还没有就是还在执政的最后的期间嘛，你刚刚讲的嘛，96年嘛底嘛，然后成立之后真的运作是在政党轮替后，当时这个问题现在是说整个定位不明啊，我们需要再多一个中研院、中经院，还是一大堆大学的 EMBA 班吗？变成了一个平台，是谁在做事啊？在为我们国家做什么？有关于商业服务业，它的定位有问题啊！整个部长预算里面2亿2000多万里面啊，90%多以上啊，96.78% 是政府补助，完全没有发挥啊！去结合民间力量来做学产官的整合，这样的院你满意吗，部长？
跟委员报告哈，我们本院正式运作到目前是四年五个月哈。那拜托你不要再跟我重复哈。是，我都会去做很多基础资料的研究，你跟我讲那些要人时地物啊，做什么呢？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哈，近两年的我们民间这一部分的这个能量啊，确实是有成长。比如说在去年的话，我们成长将近，就是说根据这个去年的这个预算结算下来呢，我们成长将近 482%。 那今年就是说你如果再跟我在这里讲这个废话哈，总共是610万，本年度的预算来自于民间计划还有个案授权的收入，你从零当然可以成长无限大啊，你从10万可以到100万的话就是10倍啊，你跟我玩这些统计数字干什么呢？绝对的量就是几百万嘛，就是在我们2亿2000多万里面的不到4%嘛，所以这个的业绩能看吗？我们政府要继续这样补助下面啊，部长，你这个我觉得你这个院长很大，没有，我请你站到一边去，我两度叫部长回答，你都抢着麦克风，这是什么地方啊？对，请李委员不要介意，因为他大概有话想要讲了哈。如果李委员认为有话想要跟主席征询，不是抢着部长的麦克风抢过去讲。Okay. 没关系，那我想再有机会，这个请他们事后跟李委员报告。基本上我了解李委员刚才对于这个商研院从该开始这个构想到设置到现在啊，他的绩效没有发挥，可能李委员非常的失望。我想就这部分啊，我回去做一个专案的检讨。好，检讨周哥，部长，我要跟你讲，当时有个背景啊，是院长你恐怕搞不清，当时是希望地点设在哪里？你们去洽商土地的取得了吗？哦，当时是我同仁讲说设在台中是吧？是。对，我要问土地的洽商怎么样？怎么会搞成在大台北锦上添花？台北还需要一个商业研究院吗？台大、政大所有的单位这么多，我们就是要均衡区域的发展嘛，要让中南部的制造业，哦，能够智慧，能够这个知识经济，能够加值创新。能够做产官学的合作，现在变成了少数人啊，可以拿来做2亿多每一年政府这样子补助，然后对产生的综合效益看不清楚，对我们原始的目标啊，要让这个在中南部发展，竟然不见了。部长，土地的取得跟协商，地方政府也要出哎，怎么会为了你们少数董监事的一个方便，最后设在台北？院长，你回答，你有办法代表董事长回答这个问题吗？你知道这段背景吗？你们有去努力吗？土地现在取得怎么样？院长可以回答吗？我先请部长回答好了。啊、部长，这部分坦白讲我并不了解啊，因为这个之前我并没有参与这个，所以为什么把地点移到台北，或者是有什么考量啊？因人设事啊。如果能够让院长回答的话，院长你简要回答一下哈，我也不方便占太多时间了。好，感谢委员对我们的关心哦。那事实上，我们现在目前的状况有在这个评估呢，未来这个新的院子啊、哦，应该落在哪里？对整个未来我们中央企的对象是哪里？现在没有特定的这个对象。跟台中市政府的交涉的情形进度怎么样？遇到什么困难？那这一部分我们会持续的去。就是说会后呢，我们会跟台中市政府这边呢保持密切的联系沟通，部长，看有没有可能性。我会提一个决议啦，如果这不按照原来的目的哈、哦、设在中南部，而且真正结合哈、哦、产官学，哈、哦，然后对于整个啊把我们的哈、哦、知识经济，尤其是制造业，跟这个我们的服务业的哈、哦、三级产业的结合，在那边多推展的话，这个真的我们不需要，我们这组织改造嘞，精简整并都来不及了，就另外搞一个。包山包海的商业研究院啊，商业多大？现在产值占我们服务业占台湾的整个三级产业里面超过接近70%啊。那么一个无所不包的东西，你没有聚焦嘛？核心目标在哪里？哈、哦，地点要设在哪里？啊、哦，它要结合的对象，啊、哦，这个都要原始的目标在这里，竟然偏离到需要97%左右靠政府每一年补助。部长，我建议你，因为你刚上任，然后回去要检讨。委员的意见我充分，然后我们好好来，大家来重新定位。我想，既然设置了，一定要让它有功能哈。对，不然我是建议这个就干脆把它，啊、哦，整并到其他的研究机构了。了解。部长，你知道院长薪水多少钱吗？一个月、啊？我不清楚。
跟你一样多了，十八万。我有十八万。执行长啊，这样子用我们的公堂，然后像石头丢进去大海里面一样啊，我很痛心啊，请部长哦，确实哦，检讨，然后提出改进的方案，好，然后也给我一个书面的说明，好，谢谢。